前辈，可以了吧？在你负伤的情况下，我们算是打了个平手。不要再叫我前辈，你根本不是组织的人。怎么会呢？我不久前才加入灯呀。前辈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赫离啊，你不擅长说谎，你的直觉远比平常人敏锐，作战表现也迅捷有序，甚至已经接受过专业训练，在应对突发事件、处理民众反应、灾后安抚上经验十足，这不该是一个新人该有的水准。加上可疑受难女孩，你们一路跟在我身边，是早有预谋。你从一开始就看出来了。实际上，那个叫克拉丽的女孩在刚醒的时候，含糊地念叨过你的名字。从那时起，我就开始怀疑你们是不是早已相识。而你们之后的表现，更是出乎我的意料。无论是对于影子，还是灯，你们了解的东西，都明显有些过多了。而刚才交手之后，我更加确定了我的猜想。你的战斗技巧不可能来自于灯，甚至不属于郎丘。你到底是谁？接近我又有什么目的？沉默只会让你更可疑。我的耐心有限，你最好马上给我一个答复。前辈，我的确怀揣着目的而来，但我所说的也不全是假话。至少在想要寻找打败你的方法这一点上，我并没有说谎。可能你不会相信，在未来某一日，我会遭到你的追杀。无论我做什么，都无法摆脱你的枪口。如果被我的枪口盯上，那你大概率是影子的帮凶。影子的帮凶？可能当时的你，的确是那么认为的吧。我只能说，我们之间有误会，但你肯定不会相信。无论我们说什么也没用。不过，经历了这一次任务，我或许已经理解了你为何如此执着。你如此不爱惜自己，迫切地消灭眼前的敌人，甚至不惜以死相搏，这一切都只是因为……前辈，你很讨厌影子吧？莫名其妙出现的怪物，把原有的生活搅得一团糟。这样的灾难，无论是谁都想要彻底消灭，但那难以做到。所以你才不停地投身于工作中，一旦有可能造成灾害的苗头，就会立刻出动。因为你想要对抗这世界上确切存在着却又不讲道理的邪恶，唯有身处与之对抗的过程，你才能感受到那份邪恶依然在你的视野内，一切还可以掌控。也正因为如此，你才不会真正陷入恐惧当中，成为恐惧的敌人，让灯长明不灭。所以呢，你想说的就是这些？只有这些了。不管你相不相信，我并不是坏人，对你也没有恶意。我所做的一切，只是为了日后能和你好好相处。前辈，这不代表我相信了你，只是我无法因为想要打败我这一理由对你下手。而且如果你说的没错，那将枪口对准你的，也应该是未来的我。我也没你说的那么复杂，干好手头的活，这就是我的想法。既然你已经得到了你想要的答案，我也完成了自己的工作，我们就此别过。但记住，真有下次，我的子弹不会再打歪了。下次黛比和卡夫都已经安顿好了，你的那位前辈呢？他走了。你看起来怎么还有点不舍得？才没有，我只是在想，这一切会不会有些太奇怪了？奇怪？你指什么？事情不是都解决了吗？就是这点，事情确实解决了，但好像又有点结束得太快了。虽然最后的结论是一个小女孩内心深处的恐惧，最终演变成了庞大的隐灾，但这一路上我们见过的人可不少，
享乐、欺瞒、结合、弃用，还有破弃，如此多的数牵扯其中，大多数人却又只是匆匆而过。还真是，包括卡夫的经历在内，一切都恰到好处，反而让人觉得有点设计感，不太舒服了。而且这次任务的起点分明是调查灯组织成员被袭击的事件，但现在事情全都解决了，我们也没见过所谓的化身为人的影子，这一切真的解决了吗？你还有什么别的事情吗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齐河忘了拿？等等，克拉丽，那不对劲，你不是沙弗莱前辈，你是谁？伪装成同僚的影子，原来真的存在。这难道是灰星的结局吗？不，袭击我们的不可能是影子，是人。到底是谁？很抱歉，两位，我本无意如此，只是不得不因事而为之。此刻将胜利的余韵从二位手中夺走，实在是有些过于粗野。但很可惜，你们那位优秀的同僚，没有给我留下更多出手的时机。考虑到组织一直以来对我的关照，这或许也可称得上是有来有往。以身化子之法本就因我而起，灯组织窥见了我虚造世界的方法，于是加以模仿，才有了你们手中的这件厌恶。但此时公之于众，有些为时尚早，况且化虚为实的力量与离恶石像关系过于密切。如果任由你们探寻下去，你们或许真的有可能发现我即将构建的虚假真相。在所有棋子排布完成之前，我必须将一切可能暴露我所发现的真相的因素铲除。所以好好睡一觉吧，我暂时不会伤害你们性命。接下来要从二位手中夺走的也唯有记忆而已。在下衷心期待不会再与灯的各位相见，直到真正的恶行开始之时。